这里呢，这里造那个隔音墙了。你看中间那个天桥上面呢，还造了很多T 支架，这是干嘛的？难道上面要造天桥上还造天桥吗？还是装什么东西的？上面好奇怪，这是干嘛的？天桥上造人行道，还是什么原因呢？不像我，这上面不知道造什么呢？天桥上面再造一个隔音棚，2层隔音棚的，那边也不需要隔音棚啊。那中间那一堆T 支架啊，我估计呢是用来是跟那个隔音棚的那个建造工程是有关的，因为这个我估计这个隔音棚呢是有天顶的，因为它现在是4线干线吧，对吧？四线的，所以呢它有两个天桥的，所以呢它有这个天棚呢就造2个的。所以它中间那个支架是 T 字形，就是就是可以两边都就实际上就是两个天棚支架吧，就这样的隔音效果好好多啊，因为把整个顶都封起来的嘛这样隧道就像2个隧道一样做的隔音效果好咯。